你敢信？现在去马来西亚槟城旅行，坐飞机居然成了最亏、最浪费时间的选择。绝大多数游客第一次去槟城，全程踩坑，花双倍冤枉钱，还玩不到这座城市真正的精髓。今天这条视频，我把2026年最新、最干货、完全颠覆传统攻略的槟城旅行真相一次性讲透，从没人告诉你的平价顶级交通、百年人文秘境、网红壁画正确玩法、米其林美食清单，到最新地标动态、室内交通组合、行前入境最全贴士，全程无废话，全是实操干货。看完这条视频，你直接甩开90%的普通游客，用最低预算玩出顶级南洋旅行体验。很多人规划槟城行程，第一反应就是国内直飞，落地打车，跟风打卡网红景点，随便吃街边小吃。但真实体验下来，要么预算超支严重，要么走马观花毫无体验感，甚至很多人玩完根本不懂槟城到底美在哪里，特别在哪里。其实槟城是整个东南亚极少数把超低消费、顶级人文、世界级美食、原生态、慢生活完美融合的宝藏小城。它没有曼谷的拥挤嘈杂，没有新加坡的高昂物价，却有着联合国认证的世界遗产老街，上榜全球的街头美食，独一无二的海上华人村落，还有本地人真实不商业化的生活气息。但前提是你必须用2026年的全新玩法去玩，老旧攻略早就过时失效了。首先，我们直接解决所有游客最头疼的交通问题，彻底颠覆大家对东南亚长途出行的固有认知。大家以往从吉隆坡去槟城，是不是默认坐飞机最快、最方便？但我告诉你，这是最大的误区。现在越来越多资深旅行者全部放弃飞机，首选豪华陆地巴士，也就是被网友称作陆地头等舱的 Airline 豪华大巴。我亲身对比过所有出行方式，真的被它的性价比和舒适度彻底惊艳到。普通大巴拥挤狭窄，座椅硬，全程嘈杂，飞机繁琐耗时，隐性成本极高。而这款豪华巴士直接把商务舱的体验搬到了公路上。它采用行业独有的2+1座位布局，每一排只设置3个座位，中间留出超级宽敞的专属过道，完全不会出现拥挤侧身、互相打扰的情况。座椅是超大尺寸的航空级软包座椅，支持超大角度后仰调节，搭配专属腿托和定制颈枕。平时4-5个小时的长途车程，坐普通交通工具会腰酸背痛、浑身疲惫，但坐这辆巴士，你完全可以平躺休憩，放松身心，轻轻松松走完全程，而且全车全域覆盖免费高速无线网络，每一个座位旁边都配有独立电源插座和 USB 充电接口，手机充电宝，电脑随时能补电，不用担心没电断连。部分高端班次更贴心配备了个人独立娱乐屏幕，全程专属影音体验，打发车程时光特别轻松。最让我意外，也是最颠覆认知的一点是，这辆巴士的服务标准完全对标航空服务，车上会提供免费的精致简餐和多款饮品，专业的乘务员会像空乘一样推着餐车逐座服务，细节质感直接拉满，彻底打破了我们对长途大巴廉价、简陋、凑合坐的刻板印象。说完体验，我们再算一笔最实在的经济账，你就知道它到底有多划算。吉隆坡往返槟城的豪华巴士票价，全程仅需40至60马币，换算成人民币就是60至90元。很多人觉得廉价航空裸票价格差不多，看似持平，但大家千万别只看票面价格，坐飞机的隐性成本真的太高了。廉价航空的基础裸票大多不含行李额度，只要你带行李箱就要额外加价，再加上固定的机场建设费、燃油附加费，以及你往返市区和机场的打车、交通开销，整体总花费轻轻松松达到巴士的2到3倍。而且时间成本上，飞机也完全不占优势。坐飞机出行，你需要提前至少2小时抵达机场，排队值机、过安检、等待登机。落地之后还要等待行李，再从偏远机场折腾回市区，整套流程下来耗费的时间和坐大巴几乎没有差距。反观豪华巴士，站点全部设在市中心核心交通枢纽，不用提前很久到场，不用繁琐安检，拎着行李直接上车，到站下车步行几分钟，或者短途打车就能直达酒店。尤其是带老人小孩出行，或者携带大件行李的朋友，这种门到门的便捷性是飞机永远比不了的。
可能有人会好奇，为什么马来西亚能做出这么优质的长途巴士服务？核心原因就是完善到极致的交通基建支撑。贯穿马来半岛的南北大道高速公路，早在90年代就已经全线通车，整条公路连接新加坡、吉隆坡、槟城，一直延伸到泰国边境，全程路况平整通畅。沿途服务区配套完善，设施齐全，最大程度保障了巴士的准点率和行驶安全性。目前 Airline 的优质线路已经覆盖新加坡、吉隆坡、槟城、双威、新山等多条黄金通勤线路。不只是游客，很多新马跨境通勤的本地人都把它当作日常首选出行方式。哪怕未来马来半岛高铁正式建成通车，这款豪华巴士依然拥有不可替代的竞争力。高铁和飞机再快，都替代不了它市中心点对点、零折腾、低预算、高舒适的优势。对于行程灵活、追求性价比、不想赶路的游客来说，它永远是介于廉价航空和铁路之间的最优出行方案。听到这里，你是不是已经彻底改观了？原来长途出行真的有比飞机更舒服、更省钱的选择。解决完交通核心问题，接下来我们走进槟城最有温度、最容易被游客忽略的人文宝藏——信士桥。绝大多数游客逛槟城只会打卡网红壁画，网红街道却错过了这座城市真正的灵魂底蕴。信士桥是18世纪末19世纪初闽南华人下南洋扎根生存的活化石，是独属于槟城的百年海上乡愁。整片景观坐落在槟城乔治市的东南沿海，是一片完全建在海边滩涂上的高脚木屋群落。按照周、林、陈、杨、李等华人姓氏划分，一座座木屋沿着海岸线整齐排开，远远望去，就像一片漂浮在海面上的古老村落，氛围感独一无二。这里的每一栋木屋都依靠深深打入海底的硬柚木支柱支撑，通过连片的木板栈桥和陆地相连。当地人选用的都是本地耐腐蚀的优质柚木，经过传统的防虫防腐工艺处理，常年浸泡在海水里，经受海风侵蚀，历经上百年风雨依然坚固完好。每一根木桩，每一栋老屋都是闽南传统营造技艺的绝佳见证。当年第一批闽南移民从泉州、漳州漂洋过海来到槟城，彼时的槟城刚刚被开辟为自由港，遍地都是谋生机会，但初来乍到的华人移民没钱、没地、没背景，只能依靠宗族血缘抱团取暖。为了在异乡站稳脚跟，他们看中了无人管控的海边滩涂，搭建高脚木屋定居下来，慢慢形成了独立的华人社区。很多人不知道，海上建房不是无奈之举，而是老一辈移民的顶级生存智慧。当时槟城处于英国殖民统治时期，陆地土地全部需要缴纳高额赋税，成本极高，而海边滩涂属于未划定的公共区域，不在征税范围之内。穷苦的移民们就是靠着这份机智，避开了沉重的税负，在异国他乡守住了自己的立足之地。这片村落最鼎盛的时候，一共有9座信士桥，人口密集，商铺林立，烟火气十足，是当年槟城码头工人最核心的聚居地。最难得的是，历经200多年时代变迁，这里没有变成纯粹商业化的网红景区，至今依然有大量原住民世代居住，生活在这里。你走在木质栈桥上，能真切感受到最真实的南洋生活。门口乘凉闲谈的白发老人，随风晾晒的碎花衣衫，家家户户摆放的香火神龛，没有刻意的表演，没有刻意的布景，扑面而来的都是最淳朴、最治愈的人间烟火。而且每一座信士桥都保留着专属的宗族庙宇，供奉着妈祖、关帝、齐天大圣等祖辈从老家带来的神明，百年香火从未断绝。其中最有名的就是信州桥入口处的青岩宫，它是整个槟城规模最大的齐天大圣供奉道场，地位极高。每年的齐天大圣诞辰、拜天公、观音绕境等传统民俗庆典，整个信士桥的居民都会全员参与，同心祈福，场面盛大又庄重。就在2026年的农历正月初8，信州桥的拜天公庆典吸引了3万至4万名海内外游客到场参与，已经成为槟城新春最具代表性。
最有影响力的文化招牌活动。更让人安心的是，槟城政府也在全力守护这份珍贵的华人文化遗产。滨州首长曹观友已经公开表态，州政府会持续加码支持信市桥的文化传承与保护，同时积极优化调整临时地契相关规定，全力避免原住民因政策变动被迫搬迁，力求实现居民安居、文化传承、旅游发展三方共赢。可以说，逛遍整个槟城，只有信市桥最完整、最真实地记录了南洋华人百年漂泊、扎根坚守的奋斗史。聊完厚重的人文底蕴，我们再说说槟城最出圈的网红名片——乔治市街头壁画。相信所有人对槟城的第一印象都是这些趣味十足、充满生活气息的街头壁画。但我必须说实话，80%的游客打卡壁画街的方式全错了，白白浪费了这份世界级的艺术浪漫。很多人跟着网红攻略扎堆主干道，排队打卡热门壁画，3分钟拍完一张照片就匆匆离开，完全体会不到壁画艺术的真正魅力。今天我把2026年最新最深度的壁画街玩法毫无保留分享给大家。槟城的街头壁画风潮最早起源于2012年的乔治市艺术节，当年立陶宛艺术家恩尼斯在这里创作了6幅原创壁画，一经推出就爆火全网。其中最经典的姐弟共骑更是成功入选英国卫报评选的全球15大最佳壁画，也是当年亚洲唯一上榜的作品，直接让槟城的街头艺术从本地小众创作一跃成为世界级文旅 IP。 在这之后，越来越多马来西亚本地艺术家加入创作，壁画数量从最初的6幅拓展到如今的数十幅，内容全部聚焦普通人的市井日常，骑车打闹的孩童，巷口荡秋千的姑娘，街边磨咖啡的老人，没有高大上的空洞主题，全部是最接地气、最治愈的人间烟火，用艺术的方式定格了槟城的百年变迁与平凡美好。随着壁画影响力越来越大，游客逐年激增，槟城政府也及时出台了规范管理政策，彻底杜绝粗制滥造的网红涂鸦破坏市宜风貌。滨州旅游及创意经济委员会主席黄汉伟明确说明，整个乔治市世界遗产区内所有新增壁画都必须提前向公共艺术审核小组提交申请，审核通过，拿到正式批准之后才可以动工绘制。之所以管控如此严格，就是因为劣质涂鸦会破坏市宜街区的整体美感，而优质的原创艺术能够持续提升城市质感，完美契合世界遗产地的杰出价值与精神内核。这也是为什么槟城壁画能火10几年，热度从不衰减的核心原因。但到了2026年，壁画街的游玩逻辑已经彻底改变，现在的核心价值早已从单纯的艺术欣赏转变成了沉浸式城市漫游动线设计。主干道的热门壁画常年挤满旅行团，游客平均停留时间甚至不足3分钟，打卡体验极差。而且很多早期壁画经过常年日晒雨淋，无数游客触摸拍照，已经出现严重的褪色、剥落、破损问题。虽然政府在2025年启动过一轮专项修复工作，但并不是所有壁画都能邀请到原作者回炉重绘，很多经典作品的细节已经不复当年，真正资深的玩家根本不会扎堆主干道。我强烈推荐大家避开人潮，走进 Lorong Lomut、大同巷这些小众深巷，这里的老墙上藏着大量没有被网红攻略收录的原创作品。你能看到晾衣绳和壁画同框摇曳的治愈画面，能看到铁线漫画讲述的扁担饭、鹦鹉算命等早已消失的老槟城市井故事，每一幅作品都藏着这座城市最温柔的过往。最后给大家划重点，2026年壁画街最优游玩时间和路线一定要记好，首选工作日早上7点到9点，这个时间段没有旅行团，人流量极少，清晨的光线柔和温柔，老街区氛围感直接拉满。以爱情巷为起点，串联亚美尼亚街、阿贵街、信市桥等核心节点，全程3公里左右，步行搭配短途 Grab 打车，既能打卡经典网红壁画，又能深度漫游小众街巷，完美平衡打卡出片和沉浸式体验。聊完风景和人文，接下来就是所有人最期待的环节——槟城美食。能被称作马来西亚美食之都，槟城的美食实力绝对经得起考验。2026年最新米其林榜单更是直接实锤了它的世界级美食地位。槟城的美食最大的魅力就是多元融合，经过上百年华人
马来人、印度人、娘惹文化的碰撞交融。这里的街头小吃形成了独一无二的风味体系，每一款经典美食都有着不可复制的特色。亚参沙凭借酸辣鲜爽的干旺鱼汤底搭配劲道粗米粉，多次被 CNN 评选为全球最佳街头美食之一。酸辣开胃，越吃越上头。炭火炒番条，讲究猛火快炒，锅气十足，虾仁、腊肠、鸡蛋、豆芽在高温下充分融合，香气扑鼻，口感劲道，是无数本地人从小吃到大的心头好。白咖喱面汤底醇厚浓郁，椰香混合着香料的微辣，口感温和不刺激，一口入魂，回味无穷。还有极具历史底蕴的扁担饭，最早起源于19世纪的印度穆斯林移民，当年摊主靠着一根扁担，一头挑米饭，一头挑咖喱配菜，沿街叫卖，养家糊口，如今已经成为马来西亚国民级美食。它的灵魂精髓就是摊主独家调配的混合咖喱汁，每家老店的配方都是代代相传，各不相同。这份独一无二的手艺，就是街头美食最珍贵的烟火魅力。2026年最新发布的吉隆坡槟城米其林指南，更是让全世界看到了槟城美食的硬实力。整本榜单一共151家入选14，单单槟城一座城市就独占74家，占比接近总数的一半，实力断层领先。其中2家老牌餐厅 AU Jardine和 Auntie Jacqueline's Old School Eatery 稳稳守住米其林1星评级，品质常年在线，口碑无可替代。必比登推荐名单里，槟城一共有33家食肆成功入选。今年全新新进3家宝藏老店，分别是齿留香炒炕条、美华茶室和西福娘惹私房菜。除此之外，还有5家特色餐厅新进米其林入选名单，包括主打精致烧烤的 Black Linen， 重构本地风味的 DU-AN， 特色现代泰式餐厅 SO by Chef Tong 等，涵盖传统小吃、创新料理、多国风味，选择极其丰富。滨州旅游及创意经济委员会主席黄汉伟也公开表示，米其林的权威认证进一步夯实了槟城美食天堂的全球品牌，会持续吸引全世界的美食爱好者前来打卡，极大带动当地旅游经济发展。很多人好奇，为什么槟城街头小吃的整体水准能常年稳居高位？答案就是极致的内卷。槟城的美食竞争极其激烈，一条老街密密麻麻全是老店，小摊没有稳定的客源，过硬的口味，扎实的性价比根本撑不过1年，更别说开几10年。正是这种严苛的市场筛选，倒逼每一家老店不断打磨口味，坚守品质，最终造就了槟城家家好吃，几乎不踩雷的美食格局。来槟城旅行，你根本不用纠结吃什么，随便走进一家本地人扎堆的老店，味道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吃完美食，我们再来打卡槟城2大经典地标，给大家更新2026年最新游玩动态和避坑指南，帮大家解锁最舒服、最出片的游玩方式。首先是升旗山，它是俯瞰整座槟城全景的最佳制高点，没有之一。升旗山海拔833米，山顶气温比市区低5-6度，空气清新、凉爽舒适。早在殖民时代，就是英国官员和富商专属的避暑胜地，自带浓厚的复古氛围感。上山的南索铁路早在20世纪20年代就已经建成通车，是全球最早的南索铁路之一，历史底蕴十足。很多人容易踩坑的就是缆车票价和运营时间。2026年最新价格一定要记牢，外国游客成人往返票价40马币，儿童票15马币。如果不想排队，想节省时间，可以选择80马币的快速通道票，直接优先上车，免去漫长排队。运营时间也有区分，周一到周五早上6点半营业到晚上23点，周末和节假日会延长到24点，大家可以合理规划时间。这里给大家一个资深玩家专属建议，千万不要正午上山，暴晒闷热，光线刺眼，拍照毫无质感。最优时间段是清晨上山看日出，或者下午16点之后登顶，慢悠悠等待日落，观赏全城夜景，光线柔和，氛围感拉满，既能避开人流暴晒，又能拍到顶级大片。山顶的核心游玩亮点一定要去 The Habitat 生态公园，里面的 Lango Way 天空步道和40米束光吊桥是沉浸式亲近自然、俯瞰山海风光的绝佳点位，视野开阔，体验感十足，绝对不虚此行。另一大地标就是极乐寺，
它是东南亚规模最大的佛教寺庙之一，坐落在亚依旦半山腰，依山而建，气势恢宏。这座寺庙最绝的亮点就是独一无二的多元建筑风格，完美复刻了槟城兼容并蓄的城市气质。寺内的万佛宝塔是核心打卡点，整座塔一共7层，底部是中式经典八角底座，中间3层是清雅的泰国风格白色塔身，顶端则是华丽的缅甸风格金色圆顶。一座宝塔融合3个国家的建筑特色，放眼全世界都十分罕见，极具观赏价值。升旗山和极乐寺距离非常近，完全可以安排在同一天游玩，省时又省力。最优行程就是上午游览极乐寺，静心祈福，观赏古建筑之美；下午登升旗山等候日落夜景。交通方式也很便捷，从乔治市老城区可以直接乘坐204路公交车直达山脚，也可以打 Grab 出行，车程大概20分钟，费用仅需10至25马币，性价比超高。其实槟城最动人的风景从来不是单一的网红景点，而是整座世界遗产老城流淌100年的慢生活烟火气。很多城市的网红老街早已彻底商业化，家家户户都是网红商铺，流水线纪念品，毫无生活气息。但乔治市完全不一样，整座老城区绵延数公里的骑楼建筑是殖民时代留下的独特印记，本地人把它叫做五角鸡。当年殖民政府统一规定，所有临街商铺门前必须留出5英尺宽的公共走廊，专门用来遮阳挡雨，方便行人通行。久而久之，就形成了如今我们看到的连片骑楼景观。这些骑楼全部是中西合璧的复古风格，外墙被刷成天蓝、浅粉、鹅黄、淡绿等温柔清新的色彩，南洋氛围感直接拉满。晴天的时候，阳光穿过斑驳的树影，洒在彩色墙面上，光影错落，温柔治愈。阴雨天的时候，躲在骑楼走廊里避雨，看着街头人来人往，岁月静好的感觉扑面而来。骑楼下没有千篇一律的网红奶茶店、文创店，更多的是开了几十年的老药材铺、传统杂货铺、本地茶室。本地人每天都会聚集在这里喝茶、聊天、闲谈，一坐就是一上午。慢悠悠的生活节奏治愈所有赶路的焦虑。这里的慢生活不是刻意表演给游客看的商业剧本，而是本地人日复一日真实鲜活的日常。2026年7月，恰逢乔治市列入世界文化遗产名录18周年，当地举办了盛大的文化遗产步行活动，一共有2000名来自马来西亚及15个国家和地区的民众参与其中。参与者从几个月大的婴儿到80岁长者，覆盖全年龄段，足以看出这座城市文化的包容性与感染力。宾州首长曹观友在活动中说过一段话，让我印象特别深刻。他表示，乔治市的价值从来不只是老旧建筑的简单留存，更重要的是让文化遗产成为沟通的桥梁，让不同国籍、不同种族、不同年龄的人通过文化活动产生连结，相互理解。文化遗产最大的意义从来不是封存过去，而是温暖当下，连接人与人的温柔纽带。如今越来越多游客涌入槟城，商业化的冲击在所难免。但庆幸的是，当地的保护思路非常清晰，政府严格管控老城区的建筑改造、翻新、重建，杜绝过度商业化开发，同时大力扶持本地传统业态，全力保留原生社区生态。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至今还能在乔治市找到最纯粹的南洋烟火、最治愈的100年慢生活。讲完所有景点和美食，接下来给大家整理2026年槟城市内最全、最高性价比的交通组合，新手照着用，全程不踩坑、不被宰，超省心。首先最推荐使用率最高的就是 Grab 网约车，相当于东南亚的滴滴，明码标价，价格透明，完全不用担心被宰客。从槟城国际机场到乔治市核心市区， Grab 打车费用仅需20至30马币，车程25至40分钟，不管是白天还是深夜落地，都能便捷出行。市区内短途出行价格更低，基本都在10马币以内，2-3个人拼车比坐公交还划算，还舒适，带行李、带老人小孩首选。如果预算有限，想极致省钱，可以选择公共交通 Rapid Penang 的401E 路巴士，直达机场和市区，单程票价仅需2.7马币，超级便宜。唯一缺点就是班次间隔较长，没有专门的行李舱，
耗时更久，适合轻装独行的游客。市区内一定要利用好免费福利 ，CAT 免费环城巴士，全程零费用，覆盖乔治市所有核心景点，壁化街、信士桥、光大大厦、轮渡码头全部通达，班次密集，路线完善。穷游党、徒步党一定要薅住这个福利。来槟城必须体验的特色交通就是冰岛至北海的跨海渡轮，这是老游客私藏的经典打卡方式。渡轮收费规则很人性化，冰岛去往北海全程免费，北海返回冰岛，成人单程仅需2马币，儿童1马币，航程10至15分钟，每半小时一班。一定要走到甲板上，吹着温柔的海风，看着辽阔的海面，壮观的槟城大桥，沉浸式感受南洋的海风与落日。这种体验是坐车过桥完全给不了的浪漫。很多资深旅行者都会选择坐火车或长途巴士到北海，再转渡轮进乔治市，路线省心，体验感拉满。除此之外，老城区还有人力三轮车可以体验，起步价5马币，短途游览一般不超过15马币。车夫大多深耕本地多年，对老城历史、街巷故事、网红点位了如指掌。坐三轮车游览相当于自带专属导游，复古又有趣。喜欢自由随性游玩的朋友也可以选择共享单车。老城区街道狭窄，景点密集，骑车漫游惬意又方便。最后给大家强调一个关键细节，很多新手容易踩坑。槟城的街头小吃摊、公交车、人力三轮车大部分只收现金，只有大型商场、连锁餐厅、品牌门店支持电子支付和刷卡，所以大家不用换太多马币，只需要备少量小额现金用来吃小吃，坐公交就足够，大额消费直接刷卡扫码即可。最后给大家整理2026年最新最完整的槟城行前须知、签证政策、入境要求、行程规划、预算参考、省钱贴士，一次性讲透，看完直接无脑出发。首先是大家最关心的签证和入境政策，2026年依然有效，持中国普通护照的游客可免签入境马来西亚，单次最长停留30天，完全满足短途旅行需求。但有一个硬性规定，所有人必须遵守，没有例外。入境前3天内一定要登录马来西亚移民局官网，填写提交 MDAC 电子入境卡，务必如实填报信息。入境时建议保存电子版或打印纸质版，以备海关核查。同时确保护照有效期大于6个月，无破损物质，避免无法入境。交通方面，国内目前依然有直飞槟城的航班，飞行时长4至5小时，不用中转，非常便捷。机场到市区优先选 Grab 打车，省心省力。预算有限就选机场巴士，性价比拉满。行程规划方面，第一次打卡槟城，最黄金的行程就是4天3夜到5天4夜，时间刚刚好，既能慢慢逛完老城人文景点，打卡全部米其林美食，登顶升旗山，畅游海边，又不用赶路奔波，完美适配槟城的慢生活节奏。住宿直接锁定乔治市老城区，步行可达绝大多数景点和美食摊位，地理位置无敌，出行最方便。很多人最关心的预算，给大家2026年最新真实参考，5天4夜纯玩行程，不含国际机票，舒适型游玩，人均3800至6700元人民币，主要开销集中在住宿和餐饮，整体性价比远超东南亚其他热门旅行城市。最后再给大家整理几个独家省钱小贴士，帮大家花更少的钱玩更好的体验。第一，全程活用 CAT 免费巴士，覆盖核心景点，省下大量交通开销。第二，吃美食优先选本地人扎堆的老牌街边摊，味道正宗，价格亲民，避开溢价严重的网红店。第三，热门巴士、火车线路提前在 EasyBook 或 KTM 官网预订，节假日极易售罄，提前锁定席位，不耽误行程。第四，小额现金常备，大额消费刷卡扫码，兼顾便捷和安全。说实话，去过很多东南亚城市，槟城是最让我愿意反复回访的地方。它没有过度商业化的喧嚣，没有高昂的消费，既有世界级的美食、世界级的文化遗产，又有最淳朴的人间烟火、最治愈的慢节奏生活。如果你厌倦了人山人海的网红景区，不想赶路式旅游，想找一座温柔、安逸、好吃、平价的小城放松身心，那2026年的槟城绝对是你的首选。这条视频把槟城交通、
人文、景点、美食、入境、预算、避坑全部讲透了，全程都是最新实操干货。觉得内容有用的朋友，记得点赞、订阅、评论，把视频分享给准备去槟城旅行的朋友。评论区告诉我，你最想去槟城吃美食，还是逛百年老街？下期视频我们解锁更多东南亚小众神仙旅行地。